好，来继续来看高铁换票有新制度，11月初10要开始来实施。讲过去，为了要让旅客有春秋，会当来调整到坐车的时间，所以想要提早坐车的旅客，只要用人工来查验，唔免换票就会当入站。但是安尼一来，逐工大约有2000外个座位浪费掉。为着要来保障到民众的权益，高铁决定为初10开始，若是提早1点钟坐车者，就要先换票。上下班的时间，高铁站的人是订满满，为了有效来利用坐车的位，高铁要推出换票的新制度。旅客从10号开始，如果想要提早1个小时乘车，需要先进行换票的程序。换票方式除了有特定窗口之外，只要你持有手机票证，也可以在手机上直接操作。英国为了让旅客更加春秋来规划家己的坐车时间，想要提早1点钟来坐车，无需要换票，只要伫人工的出入口查票，就会当进站。不过因为真侪人无够原本买的票退掉，历史逐工大约有2000个位互拍算，累积逐个月超过6万个位，无法度互其他的人使用。即马用新制度，就是希望会当有效来分配座位，保障其他旅客的坐车权。新制度会比较好，是因为像有些人如果提早来搭车，然后就变成其他人会没有位置坐，很不方便呐，就多一个程序的感觉。对，那你的行程都会耽误到了。对新制度的做法，民众的反应拢无同，嘛有人甲其他国家的大众运输做比较。像就伫咧日本坐新干线，就要先买车票，搁分阶段来检柜，减少指定式互拍算的风险。嘛有网友表示，大家爱摕2张票，真正介麻烦。高铁的新制度初10开始，敢会当有效来减少座位互拍算，大家观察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